拼多多运营每天必做的2件事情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必须把店铺1星、2星、3星、4星的差评全部给我去进行申请举报。怎么去进行举报呢？直接去选择同行恶意差评即可。第二件事情就是把昨天卖的很好的链接，今天在这个店铺里面去上3到5条，再在你别的店铺里面再去上3到5条，破个零，主图、标题、SKU 做那么一丢丢的差异化，直接扔到直通车里面去。卡一个极限盈利的投产，放着。如果出现3天以上的空烧，这叫计划，直接删除，不用去管它。频繁的去做这2件事情，你会发现整个店铺里面的利润率啊，以及评分啊，提高的速度会非常的快。手动举报差评比较慢，看一下老陶这样的一个效果。同时呢，需要的主页粉丝群，想要裂变铺货软件的主页粉丝群也有。当然了，官方的服务市场里面有个叫飞鸟商品管理的，也有这样的一个裂变的功能，你们可以自己去进行看一下。